接下来的镜头我们要带您到大稻埕，在过去这里是台北市最繁荣的地区，只是商业重心的迁移呢，让这儿逐渐的没落。经过时间的沉淀，留在大稻埕的老店就别有一番传统的风味了。我们拜访了这家已经80年历史的老饼店，到现在第二代接班，都是坚持用手工制作传统糕饼，像是雕花糕和寿桃糕，以及传统婚宴大饼的用料都非常扎实。包括台塑王家、长荣张家等大家族呢，都是他们的忠实主顾客。这儿的师傅都是从小在饼店工作的，数十年如一日。他们其实现在最担心的就是这份传统手艺失传，因为几乎没有年轻人愿意学习了。80多年前的大稻埕繁华街景，如今物换星移，唯独这一间饼店屹立不摇。以前哦，传统的话哦，我们都是要这种木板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像我们做这个皮啊什么之类的哦，它比较不会粘黏，对，所以做起来比较顺手。传统精致的做工，从民国19年老师傅邱炳新创业以来，获奖无数。王永庆、张荣发等大家族都是忠实主顾。然而，在20多年前，这家店却面临空前的危机。我爸是忽然车祸去世，他早上运动的时候，那时候员工的年纪都比我还大，所以也真有点惶恐。谈吐斯文，他是饼店第二代邱显德。当年意外接掌时，他却只是个一心想当读书人，大学毕业却不安饼役的状况外小开。少主嘛，就是年纪很轻啊，什么也不是那么懂啊，说真的总是不比他们从小像从以前做起来啊。对。可是他们算也是配合，他们也有感受到说老板的诚意啊，他愿意这样承接。所以从那个时候就相依为命了，那样。真。不知道怎么都是他一个人做的，然后汤品师傅有三位，杨师傅是那个西点动物园归他管的动物园，没有三两下可掌不了动物园。把煮滚的麦芽糖倒入自家研磨的花生粉中，在师傅巧手下成了香气逼人的花生糖，接着准备做劳作了。这是鸡的头吗？对。熟练的功夫下，栩栩如生的鸡诞生了，而传统的三牲都难不倒它。不止家庭号的三牲，各大庙宇也长期向杨师傅定制花生大猪公。这边是把它割成在双眼皮，割双眼皮，那比较好看一点。通常我们是养那个皮子比较大，现在我们把它改的比较小，把它改成那个樱桃。香浓花生取代了沙生，没味道，每回办完大伙儿总是抢着吃。而另一件民间大事婚嫁，则由谢师傅一手包办。坚果类的经过机器的话，它可能会碎掉，可能会影响到口感，这样。对，所以坚持手工。对对对，是的是的。手有没有很有力？有啊，当然是有差咯。奶油香阵阵溢出，婚宴大饼的馅料有奶粉、奶油和椰子粉来打底，柿干、核桃、葡萄干、冬瓜条是家传的古老配方。旁边要压薄一点，这样合起来才不会皮都挤在这个封口地方。哎，还没，我们还有一个整形的动作。整形完成，接着帮大饼来化妆。好章送进烤炉，传统大饼陪伴多少代新娘走入人生进阶，连老板的阿奏当年也是以这款喜饼娇羞出嫁。当年的阿奏还留下了珍贵的传家宝，将近100年历史的木质模具，邱显德可是战战兢兢，天天仔细擦拭，还准备在店面2楼开一间文物展示馆。就是状元旗嘛，就是现在考试的时候可以，跟各位去拜拜啊，然后金榜题名的意思。这种乌龟类的，就是长命百岁，不如东海寿比南山的意思。现在也找不到这种木头了。找不到这么好的木头，它的木头很硬，而且又很轻。
这一道疙瘩头马上就要证明传家宝的厉害。把糯米粉和发酵糖充分溶于，过筛成细粉，接下来得先手工雕花。手要轻一点，你手太用力的话它会跑掉，靠它的边缘压，加上少许的把这些颜色盖住，两边都一样。再来倒入糯米粉，压到密实。再来就是把它打开了。紧张时刻到了，师傅说这是一次定生死，如果失败，繁复功法得全部重来。成功了耶！没有掉，颜色都没有掉。而这一个福禄寿孤阿哥雕花更是细致。这只能一次而已，这没办法再盖回去了。再盖回去的话，图案就压到了。成功了，不过还差最后一步。对，这样才是最完整的乌龟啊。这个一定靠手工的，外面现在有人在做，他这个色，他的上色他是用，他不是用喷的，他是用毛笔下去画的，那个很便宜，那个很便宜啊，可是这个有立体感，对，这个才有立体感啊。陈师傅得意之余，眼神却闪过一丝落寞。可是现在要学的人不多，没人要学。我们是觉得说，东西如果你不留住，它真的会不见，热量大。我们也考虑到说要用机器，可是我们真的很怕，有些机器取代人工以后，那个品质回不去了。对，那个品质一定，那就跟外面一般有什么不一样？我们就是要跟人家有做区隔，有跟人家不一样。在急速现代化西化的台湾，五位从小就跟着第一代老板的师父，就这样默默驻守，保护着动人的传统文化。这一起工作多少年啦？20年了。谁是老大？谁会骂人？老板没大。他跟他两个是从小孩子的时候，就是一经给所谓的英拉刚。相对于英拉刚，当年一心想当总统的饼店小开，现在比谁都爱这份工作。之前那时候都是做医生啊，做总统啊，啊律师啊。现在，刚刚出状元。听说儿子也有兴趣。对，有。真棒，那这样就可以传三代。对。希望他一直传下去。多一份用心，消逝中的传统文化就多一份希望。好，加油！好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